溪流里的小野鱼可以搁家养吗？天哥告诉你，可以。2年半前，天哥在野外抓了一些小野鱼，并养了起来。今天天哥就带你们学习一下如何制作一个高端的原生鱼缸。首先你得有个鱼缸，天哥花重金买了一个120乘60乘45厘米的鱼缸，然后根据鱼缸的尺寸在周围贴上保温垫，保温垫和玻璃之间再加一层厚厚的隔夜板，这样更能节约宝贵的电费。打印2张溪流石头的照片贴在鱼缸后面，让小鱼更有安全感。这打印机有点色差，不过也可以将就用了。养溪流鱼还有一样是必不